们这最贵的家具是哪个呀？就是这个啊，1800多万，价比黄金。So how much it is? I even can buy a house in the small city in China. Last time we explored some stunning wood carving products, but have you ever wondered how these products were made? So today I meet my best friend Dan. Her family has this own very incredible wood carving factories. 你们这最贵的家具是哪个呀？就是这个啊，海南黄花梨架子床，1800多。为什么这个床这么贵？海南黄花梨的这个材料价比黄金，而且这个是全手工打造的。我在这没有看到任何的螺丝和胶，它是怎么？就是榫卯结构做的呀，我一会儿可以带你去看一下。啊，好。你刚刚看的那张床，就是为什么它没有钉子，就是这儿都是我们的以前最古老的榫卯工艺，它就是通过力和力的结合，然后它可以把这个结构部件给扯得特别的紧，而且你随便怎么敲它都不会掉。对，中国老祖宗的智慧。哇 ，This is so smooth. It's such an incredible testament to Asian Chinese ingenuity. 哇，那完成一个家具需要多少个步骤啊？我们从设计到最终成品差不多要3个多月时间。我可以带你直接去车间看一下。要做成品家具，我们首先就是要设计，然后完了这边堆放的都是我们的原木，原木开出来之后变成合适的尺寸和大小，我们就会把它用来组装好木工的框架。木工结束之后，这个就是我们师傅在做的手工雕花的环节。这个是12生肖圆桌的一部分，一会儿我们会去那道桌子上吃饭。躺平一点，就这样，要不然哦，躺平一点哦。Oh, it's not easy. It's a little hard of the wood. See, this is my artwork. It's so much fun. 刚雕刻完之后，这里就是我们木工组装车间，相当于在这儿你会把所有的零部件全部拼成一件完整的家具，就像玩乐高一样。这个位置就是我们师傅做木工，这儿就是把所有的家具零配件全部都组成一件完整的产品。然后我们现在师傅在做一个休闲椅，你看所有的就是拼成了一张完整的椅子，就是那样的。这个是刚刚木工师傅在做的组装，你可以试一下你能不能做这小凳子起来。好，让我试试，我肯定能完成它。Ta-da! Look at my masterpiece. It's very cute, isn't it? It's just like playing Lego. I like it very much. 我们这边就是最后一道，就是做表面工艺。师傅他们这样子砂纸打完之后，我们就会上天然蜂蜡，这样子我们的家具就完成了。This table is so extravagant. It even has zodiac sign on it. 对，这个餐桌上面雕的就是12生肖。12生肖是我们中国非常传统的文化嘛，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生肖。然后我们中国的餐桌文化里面也很注重团圆，它其实也是一个大团圆的这么一个寓意。So how much it is? 20几万吧。20几万。I even can buy a house in the small city in China. Oh my god！ 反正也到吃饭时间了，一会儿我们就在这张餐桌上请你们吃个饭。好呀，来。Wow, it's so sumptuous. Oh, I know in Chinese dining culture, the host is in the middle to facing the door, and the most honored guest is in the left of the host, and the second honored guest is in the right of the host. So which side should I sit today? 如果是你的话，当然是你。谢谢。来。你们家一直都在做木雕行业，对你来说有什么影响？因为红木家具它在中国文化里面是很尊贵的东西，你从小能够接触到这样子的东西，包括接触到就是喜爱这样中国文化的人，他对于你的眼界其实都是很有帮助的。哎，那你们家是不是都是红木家具？没有啊，就像我们这个厅的装修一样，因为我们中国文化的装修包括家具，它其实都讲究一个繁简有致，包括我们以前的山水画和中国画都是这样，它其实讲究写意和留白，所以不会满满的都放满红木家具或者是做满雕花。我们生活的空间它其实还是相对就是有一点中式感，有一点木作感，但其实还是相对比较温馨、比较简洁的。你有自己最喜欢的一种木头吗？
我自己最喜欢黄花梨吧，因为它的这个木头本身是带有香味的，然后这个香味呢就可以让人就是身心非常愉悦，然后可以让人整个很神清气爽，它是有安神的功能的。在我们以前的3大贡木里面，就是中国代表尊贵的颜色，我们不是有红、黄、紫3种颜色吗？黄指的就是黄花梨。If you love wood carving culture, come and to be our friends Visit my factory and I'll treat you to a meal. on this very expensive table. Follow me, your Chinese friend, Annie.